你怎么还坐在这儿呢？啊，早上起来我上班的时候你就坐在这儿玩手机，这我下班了你怎么还坐这儿？就没换地儿啊？啊，王倩儿啊，这样可不行啊！哎呦我的妈，你看你这肚子跟个牛蛙似的。来来来，你起来，你活动活动，你锻炼锻炼行不行？啊，大姑父，你别让我动，我可累了。不是你累什么了？你一天啥也没干。我咋没干呢？你干啥了？我最近卖面膜呢。什么玩意儿？你卖啥？面膜。你卖面膜，有人敢买吗？我都卖出去一箱了。谁这么缺心眼儿啊？大琴子，我一猜就是他。哎哎哎，行了行了，你起来吧。我跟你说呀，那个三号楼的那个张奶奶给我打了个电话，说他那个家具出点问题，让我过去帮着整一整。这样，你起来跟我干点活，一会儿咱过去。大姑父，你别让我动，我等小米粒呼唤我呢。让我动，你说你呀，你就这么懒吧你啊？街坊邻居们，三天不见了啊！能猜出来我是谁不？看脸，别看形体。哎呀妈呀！没想到我在咱们小区的辨识度是这么高的啊！情况是这样的，三天前我在王小倩那买了一箱面膜，她跟我说，24小时连续贴，连贴3天，我就永葆青春。大伙看一下啊！我今年35，贴完像不像23的？大半夜这么说话，说我像胡三的？什么破玩意儿啊！这哪是美容，这毁容！我找王小倩儿，干什么玩意儿这样？王强，王强，你谁呀？大呼小叫的，看没看见？用完这面膜，他都不知道我是谁了。大琴子啊，脸咋这么白呢？化妆了？我化什么妆啊？你不跟我说的吗？24小时连续呼3天，不就这样了吗？那你不呼夫呢了吗？你骗我吧你！你说用完这个面膜以后，我就用到青春，我就年轻了。大美就跟我搞对象了。今天早上我就找大美去了，一开门，大美看着我以后，马上给我朗诵了一首诗。啥诗啊？你也说聊斋，我也说聊斋，敢用不？大秦哥呀，那是你呼的方法有问题，3天呼一箱，你搁这呼地瓜呢？谁呼的没有问题？我大姑父呼的就没有问题。赵康呢？啊，赵康也呼。大秦哥，你坐那儿。不瞒你说啊，我大姑父呼的比你还勤呢，随身携带，现在40多岁吧，呼的像20多岁似的，能看出来呀？我也问了，你问他也不会告诉你。你看啊，你要变年轻了，不就把他超过去了吗？王小倩，你想法都邪性，我就问问他是不是、啊、皮肤怎么保养的，面膜怎么糊的，他有什么不告诉我的呀？不可能，我太了解我大姑父了，你问他他会说。我什么都不用，我就用清水洗脸，擦都不擦，完事我就跑步去，那叫风干。老问这些，我找他出来，我问下去。你别老问，你问问问，你十万个为什么老问你。是谁来了？大琴呐、啊。对，是我大姐夫。这怎么的？这是要演猴戏呀、啊？我演什么猴戏？面膜贴的吗？王小倩啊，这贴你面膜贴的呀？不是，你贴那玩意儿干嘛呀？你大老爷们儿、啊？什么叫我不也贴吗？我不贴呀，我不贴。
我就早上起来拿清水洗洗脸，有时候一着急我都不擦，然后我就出去跑步去了，这叫风感。你说的谁信呢？你说四来岁人了，长得跟二十多岁似的，都这么认为吗？是，大伙都这么说的。好，说明大家的审美很正常。告诉我你是怎么保养的？我啥保养啊？我也不保养啊。你是不是经常去那4S 店呢？怎么的？我还得加桶机油啊。不是，是不是经常去美容院呢？美啥容啊？啥也不美。虚伪。刚才说你成天随身携带。什么？我随身携带？我携带什么呀？面膜。别听他瞎说，我什么时候去？我出去我带面膜吗？站好，手机带。怎么了？有面膜吗？开什么玩笑？你找面膜往哪儿摸？没有。啊？啥啥啥啥呀？工具包。你这里边你看，这里边你看都是干活的工具，这能有面膜吗？啥啥？啥？啥？面膜。这谁的面膜啊？这谁的？那肯定不是我的。王小倩啊，这是不是你干的？是是是，我是不是你干的？是我闲，我闲的，我呀。闹什么你闹？大秦，我跟你说，你坐这儿，你坐这儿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从不用面膜。那谁用啊？谁用？我不知道。反正这面膜它不是我的。大秦，你这样，你了解我不了解我？啊，我赵刚子是什么人？你了解不了解？我就了解。我说话你相信不相信？那是，这真信还？我用名誉担保，面膜我不用，这面膜不是我的，明白不？你肯定没用是吧？肯定我没用。不是，妥了，王倩，给我退货。你妹妹退货。大姑父，怎么的？你就搅和我生意吧啊！我告诉你，这生意不是我的，是你小姨子小米粒的。小米粒啊，你出来吧！你大姐夫搅和你生意，哼！退货。谁呀？谁要退货呀？啊？吵着把火的，谁要退货？我不退货。你不退货你退后。好的，我退货。你谁呀？我就是使用你产品的那个人。哎呀妈呀，大秦哥呀，你这脸咋的了？你擦粉底了？擦什么粉底呀？就用那面膜用的呗。不能啊，我那面膜质量老好了，你是不是使用方法没用对呀？使用方法怎么会有问题呢？王小倩跟我说的，24小时连续呼，连续呼3天。王小倩，你咋跟人说的？啥让我咋说的？我给他面膜的时候，他老激动了，转身就跑了。我说大秦哥，3天就见效。不对，他明明这么说的，大秦哥3天全用掉。看你干的好事，你赶紧跟人解释解释。不，你耳朵塞啥了？你怎么了？我怎么了？干啥？什么事？你啥玩意儿？你叫啥呀？小米粒啊，大姐，我问你点事儿。你这面膜质量行吗？当然行了，我这面膜都是从正规渠道进的货，质量没问题。哦，那要质量没问题，那你可以卖啊。你回来，什么意思？没你事了？你给我搅和黄了，没你事了是不是？我告诉赵刚子。别这样，你说这小米粒，你咋的了？小米粒，小米粒，你别生气，你就长这样，我不得劲儿。大姑父，你瞅瞅，小米粒做点生意容易吗？啊，走，你这脚都黄了都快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好了，什么命运呢？小米粒倒霉倒霉，你这命运上了。你过来，你过来，你看看你把人大秦子弄的，3天连续贴面膜，那脸都贴胖了，看见没？本来脸就大，现在贴的跟个胖头鱼似的。我不是胖头鱼，我大姑父，这赖我呀！他贴的方法有问题，我跟你说这件事啊，你必须帮忙。我怎么帮你忙啊？好办呐！啊，你把这面膜贴上，啊，回屋啊，你从屋里出来，我一喊你。你就往出走啊！不行不行，我不能干这事儿，我没贴过这玩意儿。大姑父，小米粒做点生意容易吗？啊，你就搁这搅和，就搁这搅和。哎呀，我行了。哎呀，我行了。哎呀，捣蛋呢你呀、啊？你呀、啊，你要命啊！我跟你说，那个大秦哥，
我们的面膜啊，质量绝对没有问题，是你贴的方法有问题。我大姑父天天贴。有点傻，他跟我说了，他说从来都不用这玩意儿。他不想让你知道，知道你不笑话他吗？喂，王谦，你搁这白乎啥呀？我大姐夫啥时候贴面膜了？大姑父，你出来亮个相吧。这哎，大姑父，哎，感觉怎么样？感觉黑洞洞的，啥也看不见。哎呀，我天！你把这帘儿打开，看见了吧？哦，是这样啊。啊，这还有个帘儿哈。说词儿，说词儿，啥词儿啊？宣传词儿。对对，整两句。贴面膜，贴面膜，贴完面膜像宝宝。来来来，我看看这个宝宝。哎呀，大姐夫，你别说，你贴完面膜的皮肤变得老嫩了哈。是吧？我就说吧，你一定要坚持用下去。是，老弟。叫我啥呢？大姑父，你贴完这面膜啊，一下就年轻了，从大姑父一下就变成小老弟儿了。这玩意儿。你别，你都差辈了，不能这么叫啊！好嘞，大姑父，那你还叫老弟吧？老弟啊，去你的！别捣乱！我看，我看，贴完以后，哎，你还别说，他这面膜质量真不错，贴完了你感觉特别舒服，很好是吧？挺好，挺好的。妥了，香饼铃，再来五箱。好嘞。我得嘱咐你两句啊，五箱一定要按照使用说明，明白吗？千万不能连续贴，好家伙，这过一个月脸就没法看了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！哎呦我的妈呀！怎么的了这是？这其实啊，大姐，我还得跟你说个事儿啊，大姐，你不管用什么东西，它都是外部的。自己内部很重要。我觉得人这一生啊，一个是身体，一个是心理，这最重要。对对，你知道吗？你看你这身体吧，年轻轻的30来岁，锻炼锻炼。你看你这肚子啊，好的，今儿中午吃啥了？鸡腿儿。吃几个鸡腿啊？五个。你这马吃五个鸡腿你还不锻炼，怎么的？鸡腿在里边赛跑啊？还有两头驴。你说你不锻炼怎么能够跃龙门啊？现在生活好了，大鱼大肉的就更得锻炼锻炼身体了，是不是？老钱还有你，你看你的肚子，你再发展下去就是第二个大秦。哎，大姐夫啊，那心理呢？心理也很重要啊，人得快快乐乐的生活，是不是？大秦子你就不行，你这人呐脾气急是吧，点火就着啊，得培养一个良好的心态，对吧？要学会感恩，要多帮助别人，善待每一个人。你看你平时没事的时候，街坊邻居需要你帮个忙啊，你块又大，对吧？抬个东西搬个东西什么的。对对对对对对，还有你这么年轻，天天就哎呀我的命运，你能好吗？你老话说相由心生啊，大象怎么从这儿出来？这样，三号楼的王奶奶跟我说呀，家具出了点问题，我正发愁呢，那大衣柜怎么抬呀？你去，你把这活干完了，你身体就一定轻松。一定的是吧？一定的。那走吧，老弟。好，老弟，老弟，我也去。别老弟。大姐夫，哎，我也去。好，咱们都去啊，助人为乐。这趟活下来，你们就青春永驻。好，走。